今天修这台抛的特斯拉，来自东莞后街。大哥说每天早上车头都会趴下去，一开就刮到叶子板，拖去 4S 店一问，师傅说是减震漏气了，换一条13800。大哥一听当场就受不了，问师傅能不能修回去。师傅却说减震是没得修的，全世界都修不了，只能换总成。大哥立马拿出手机，打开之前点赞收藏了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给师傅看。师傅哑口无言，大哥立马就把车子开了过来。我把减震拆开后，发现皮囊老化开裂，先把旧件清洗干净，再拿出全新的配件。他专用的扣压模具，先扣压皮囊与活塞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可以给专业的手艺人一个小红心，鼓励鼓励吗？再扣压端头，扣压完成将修包与机芯组装回去，打紧最后一颗螺丝，放水里测试，一点气都不漏，完美修复。修好后再用个3-5年完全没问题。你说我这样的维修，应该收大哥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